台南的河边的，什么姚文的、疗愈的、生理的，系啊，来呀，那看花一个，这个捌来过啊。哦，这假厝的啊。这小型的模拟啊。系啊，还个这样，哎，那个，再来哦。我还是这样子。你来录的啊？城市名刀啊。今天是马尔济斯吗？还是你？不是哦。西高地啊。还几岁啊？4岁啊。这位仔行厝仔安尼洗者就好啊。位仔行厝仔搁洗厝安尼，系啊系啊。后边那个，那我人多在一起啊。哎。人多在一起，真好搞啊。对啊。系啊。人多在一起啊。还有没来食了？我咧，要吗？啊，对人行啊。哎，火车呢？后尾捌来单调的后尾，22号。我知啦，那行。啊，你讲啥话啊？啊。讲话啊。台南的后边的那边后边的叫啥？姚文吧。疗愈森林啊。疗愈森林啊。你没来约我？拢第倒来啊。系啊。啊，是你们倒队啊。进来你买物件啦。因为买老母的香菇的，无买啥后买来货的。啊，个买什么啊？伊来食。哦，还佫有做水壶呢，迄水池啊呀。系啊。有啊，迄无人咧行过啊。这有鱼啊无啊？无看到鱼啊吗？可能内底啊，应该是有啊。这里是台南后壁那个雅文那个森林
疗愈耶，疗愈的啊。疗愈森林的啊。啊，还有啥物迄落？咱就好来遮来遐行诶。咱就好来遮南边行，人家分车时的，人家新了。啊号码牌，那个号码22号22，我21啊。22哦。系啊。22号22号啦。啊，陈世明是200号的啦。陈世明是200号啦，啊，咱是22啦。你较出来200号。无300、400。他来叫。哎，火车来啊！系啊，火车来咯，火车来咯。这计程车还是什么的？监管嘛。你今天吗？系啊，咱来那无呀吼。无。我来火车。咱嘛经过啊。系啊，遐一个请位遐处理啊。啊，我遮行去啊。哎，食肉粽诶。食，迄无一个阿姨，迄无一个人咧影片讲诶，迄食破鸡排粽。讲黑白胶诶安尼。我遐胶迄有诶无啊？讲迄，今仔日是端午节，讲食肉粽、食菜粽、食你诶破鸡排粽，安尼讲安尼。啊，这是迄影片人咧讲诶啦，迄纯戏剧效果迄。请各位唔好当作真诶啊，听就好啊。系啊，这个水诶，花个水啊。啊，就是来遮走马看我，就是意思就是安尼啊。看花看水的尔。系啊。啊，行位啊无？行位啊。系啊。这个唔捌来过啊，遮无啊。啊？这个啊唔捌来过。伊这可能多新起的啊，新起的无。放球吗？那种极强很温暖不刺激啊！接下来是我们的面膜，我们的面膜有6种，里面满满25个，30多种的原因，为何肤质肤况都可以使用呢？我们1年销售800万颗。